up, dog? 咖喱三千，这个第三季乐队的夏天第三季啊、比较喜欢这一季啊，这个不是比较喜欢第三季的第二场，比较喜欢所有乐队都亮相了啊，这个比较喜欢这一场啊，这个其中啊这个咖喱三千啊，这个用了小提琴啊，小提琴啊，我这个蹭热度给这小提琴手啊提个建议啊，可以试一试这个乐器啊，这个乐器叫什么 ？Mandolin 啊 ，Mandolin， 中文应该叫曼陀林，应该叫或者曼陀铃 ，anyway 叫 Mandolin， 为什么要说这个呢？啊，这个啊，这个。通过 B 站给我散布一下，通过油管给我散布一下，这个乐器啊，我先这么跟你讲吧啊，所有在这个流行乐啊，这是这个传统 bluegrass 啊蓝草乐的乐器啊，但是呢，凡是啊在用过这件乐器的，这个我说这个美丽国的美国这边西方的流行音乐里面，凡是用过在摇滚乐里面，这么讲吧，摇滚乐里面或者非主流音乐里面，还有一段先这一段，哎，凡是用过这个 mandolin 这个乐器的这个歌曲，都成为了经典啊，都成为了经典，因为这个乐器的声音啊非常的特殊啊，它属于高音部乐器啊，跟小提琴一样，它属于这个高音部乐器啊，高音部乐器在这个乐队里面啊，很容易跳出来啊，在那跳出来渲染气氛啊，渲染气氛，尤其现场演出啊，如果你有一个乐队，然后你有一个 mandolin 在里面啊，跟小提琴一样啊，会把这个声音跳出来。这个为什么我说这个小提琴啊，小提琴手为什么要试试这乐器呢？刚才我说原因是一个啊，你想要你音乐成为经典。啊，你试一试这个啊！但是呢，我还是怀疑啊，我们的这个广大的乐迷朋友们啊，这个我们中国的广大乐迷朋友不能接受啊。但是对小提琴手来说啊，你基本上啊不用做任何其他的工作啊，很容易上手的乐器。对小提琴手来说，我说对小提琴手来说啊，因为呢，他这个两个原因，一个原因，他主要的原因啊。它的调弦啊，它的调弦啊 ，GDAE 啊 ，GDAE 是和小提琴是一模一样的啊，它小提琴是一模一样的，但是它唯一的区别，它是八根弦啊，就是每个音啊是两根弦，你看不清也许啊，这两根弦，也许音不准啊，我好长时间没有调弦了，懒得调啊，比较懒，这个啊，这是它的主要的原因啊，你不用。花任何其他的太大的功夫再去练习它的音节或者它的 fret 它的指板啊，它是跟小提琴一模一样的啊，小提琴一模一样啊，我可以跟拿我的这个小提琴比一下啊，我为什么选 mandolin 呢？就是因为有一天我客人看见有人告诉我这两个是一模一样的啊，因为我在也玩这个 fiddle 啊，玩 fiddle， 所以说呢我就选择了它，但是两个出来的音色它的是截然不同的啊，是截然不同的啊，所以说呢。啊，如果你是小提琴手的话，不仅是咖喱三千的小提琴手，如果是这个，就是其他里边小提琴的，你想玩这种乐器啊，可以试一试啊，可以试一试，非常容易。但是呢，它唯一不同啊，还有不同呢，主要不同啊，一个是拿弓子拉啊，一个是用拨啊，这东西你必须用一个 pick 啊，用一个厚点的 pick， 一般的薄的 pick 声音不太好啊，一定用厚的啊，后面厚的 pick， 它出来这种声音没有，基本上没有拿手弹的，手弹声音非常差。你听不出来啊，这是非常非常差，所以说呢，试一下啊，试一下，我试着跟他的这首歌啊，我试着这个后面编了一下啊，后面编了一下，不太满意啊，不太满意，还是觉得他原曲啊，小提琴挺好在里面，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因为呢，这个乐器啊，它这个对节奏快一点的啊，对节奏快一点的会。好得多，效果会好啊，效果会好，因为他这首歌属于，小提琴那个他的节奏后面相对来讲是稍微慢一点啊，慢一点，节奏不是特别快的节奏的歌，
你说它快啊，你快也行啊，相对来讲，我说就是它不是我想要那种快，因为它这种玻璃乐器，它的声音非常短啊，它的声音非常短，啊，不是特别长啊，它声音不是特别长，所以说呢，你达不到你想要抒情一点的，你想要抒情一点的，这个在现场表现的不是特别好啊，不是特别好。你如果它这东西有电的啊，你可以接电的啊，电的也许声音会好一点，但是呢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原声的啊，原声的它的这个味道啊，原声味的比较浓啊，原声味的比较浓，所以啊，试一试。